把你这庄稼我去干活路去喽，咱们在屋头要不得，咱要先抓进去。走都看得花蓬蓬的，加血了没？看起狗眼，那还有个香味儿嘿。啊。把这青菜看你花一株洋菜。要得，天气啊，晒也晒眼的。呀，这起开了，看到喽。反正起不起来都看喽。哦。这花花都开了，哎，等到花花来带一点，好漂亮。带一点，那时候也是花花公子，等于花的。那你就该当花花公子嘛，当来打不？家困安安心菜，煮洋菜巴适得很。对对。菜得把油菜得，那菜花尖尖。哎呀，那红油菜好吃。啊，我吃的话，这油菜太嫩。啊，看我儿菜花也出来吃。来了，这儿菜吃的了。吃的了，油菜嘞。少备点不？啊，走。这球啊，这球，你看嘛。老子就敢吃，红的那个发起来了。哦。这鸡鸭子关掉了，到那儿就来晒在床包头。对的。这鸡鸭子关掉，这床包是干净的。晒烟了就很热，不要掉酒红了。煮点咸菜、干菜、黄的，就是买菜吃到就好，拿出来吃。干肉菜嘛。懒人菜，不做菜是懒人。懒人要高点了。飞机来接你，王爷爷来了，不得王爷爷你看看。这个起台了，你管事啊？哦，管事。来棺材会儿，我在做啥子？那飞机。后头该血落子老的，后来破开，我刚看来这星星头该锯子几块死死。这球球给锯下子背起去。要得，背点给吃。你还放点在高边啊？哦，放在高边，搁在底下。
我后头就走嘞。吃饭了，好吃菜。嗯，对了，好吃哟。这个红油菜苔比较剥皮子，皮子剥了就是啪啦啦的，不好吃的。嗯，对。感觉没有剥皮子好吃的嘛？要推。要推的。今次才吃饭啊。好呀，人嘛，谢谢你的关心啊。你不吃吃点饭嘛，有你干活了吧？搞夜饭的是这个意思哦。哎呀，吃饭吃好干活不？那我就得多吃，小张家一起干活了。